嘿，我是俏，我特别要来讲一下，我用 Juicy Molly 的微整喷雾精华，用了超过两年了。我从一开始用的那个月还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真的就是越用越满意。如果你会定期去医美诊所做一些雷射保养之类的，你更需要用这个东西。身上的皮肤有伤口或有过敏，我就是用这个狂喷。你只要有伤口喷了它就恢复很快，因为这一罐它里面的成分就是帮助皮肤恢复到正常的状态，就是这样。现在大家不是都戴口罩，戴到就是这边常都出很多问题，外在因素有很大的影响，或是你自己生理上皮肤有出一些状况，比如说有一些过敏啊、痘痘、粉刺的状况呢，恢复的速度不及你破坏的速度，就是多用这个痘痘肌、油肌、干性混合肌，它都适用。可是有些人用久就会想说，好像过敏状况怎么又突然又变得很多了，喷了怎么好像没有之前恢复那么快，那是不是依赖性，或者是它的效用是不是就不够了？我跟你讲，不是。当你原本皮肤是有一些状况，但是你就是觉得哦，你的状况好啦，没事了，所以你就可能会多做一些会让皮肤出问题的事情，比如说就多熬夜一下，乱吃东西一下，心情糟的时候就让自己发泄到底啊，那个都会引起皮肤更不舒服的状况跑出来。所以呢，不是因为你用了这个觉得好像有惯性，好像慢慢就没有用了。医疗医美等级用的，或者是那种皮肤科推荐的那些成分，可能一罐都要好几千块或甚至上万块的才买得到有像这里面这些成分，可它全部都放在里面。因为这个老板娘她本身就是演员嘛，有时候这个破坏皮肤的速度就是会很快，比如说在大太阳下晒了一整天，又要连续好多天，但是它又得让皮肤每天维持在非常漂亮，上镜才会好看，所以它就是要追求一个非得让皮肤快速恢复，然后让皮肤可以一直维持很好的保养品，所以它才做了这个品牌。人年纪比较大之后，熬夜这边凹得很快，皮肤也不会有光泽，可用了这个之后，光泽感跟烹饪感真的很有，因为它让我的感觉真的都很好，我才会一直觉得这个东西真的非常赞，一定要推荐给你们。我没有用，跟后来我用了，用到现在皮肤的那个状态感，哦，我跟你说，我以前皮肤真的就是烂到痘痘长到没有一个毛细孔是好的之外，过敏到脸上曾经长一块一块的，很像斑立体的那种，脸整个肿到不行。我有酒糟肌，曾经皮肤会流那种组织液，就是它都不会干，大概维持那样半年，我就完全不能上妆，惨到就是我真的是上街完全无法见人，大概快一年的时间是完全不敢看镜子。所以我就是皮肤的经验真的非常非常的丰富。我本身就是会长痘痘、会过敏的一些体质，在不同的季节或者是我可能吃错东西，我真的很敏感，我只要稍微吃到就是可能稍微比较偏垃圾食物点的东西，就会反映在我身上。为了把我的皮肤弄好，真的花了非常大的金钱跟心力精神。后来就是遇到这个微整喷雾精华，不好的状况全部都恢复，哦，感动。也很多人跟我聊说他用了真的很容易可以维持皮肤在一个很好的状态。之前呢，曾经有一个女生，她说她就是因为那一阵子口罩确实戴的特别多，看了医生有吃药，再加上用这个，她后来恢复的很快。很多保养品其实是为了要让你皮肤稍微就是有感觉，会出一些可能好像不错用的成分加在里面，让你觉得哦好像还不错，可是呢都不是一个真正可以帮助你皮肤恢复成正常状态的保养品。好用的保养品是很多啦，但是就是没有办法达到一个我能够很长期用，或者是我皮肤有很多状况的时候让它恢复比较快，但这罐就是可以。很奢侈的拿来喷全身皮肤，你会觉得非常好用，但是你就会觉得天哪，太珍贵的，不想要喷在身体其他地方。所以他就想说要做一个吃的保养品，后来他就出了 Juicy Molly 珠宝盒，内容成分很用心之外，他连外包装都很用心。你看，噔噔，有没有打开这个珠宝盒，闪闪亮亮的感觉。它有很多的成分是有日本专利的，主要就是以谷胱甘肽
很厉害的东西，让你有发亮，全身肌肤变很滑的，也有美白，好的美白其实是会有一点想睡觉的，也是有睡眠专利，晚上吃的真的会比较好睡，你睡得好当然就会跟着皮肤越来越漂亮，屁股微笑线很多人会很在意，就是黑黑的嘛，然后粗粗的会很明显，屁股微笑线那边变得光滑。我全身的皮肤如果说我不去保养，不擦身体乳液的话，停一天还好，可是停两天我这个皮肤就会受不了，会变得粗，然后又很痒很痒，受不了，所以我就是注定得很认真保养那种型的，一般一天是一包啦，可是它最多一天可以到两包，所以我就一天吃两包，一开始吃的时候我就尝试不要擦身体乳液，那个礼拜我真的竟然都不会痒，就是摸起来都很滑，我整个觉得超开心的，天气如果有一些变化突然又过敏比较多，当然还是要擦个身体乳液稍微补一下，但是吃这个的时候真的大部分来说你就可以维持在一个比较好的状态。胶原蛋白它里面也有哦，也是有专利的，过去有吃一些胶原蛋白不会有很大的感觉，就是一种吃安心的感觉，这个真的就是吃一个礼拜你就会有感觉，很少有这种吃的保养品是你吃了是有明显感觉你皮肤变得很滑，变得白透亮又会有烹饪感的，真的可以试试，它可能大概半年以上才能团购一次嘛，这些的原料不是这么容易的随手可得，它还是要等人家进来啊，要等厂商制作啊，有一些专利的东西也是大家都在抢，可能半年或是一年前就得预定了，制作一个量出来是需要花好几个月的时间，所以就是喜欢的人现在就快去抢，你想试的话最好是一开始就先买，你用了觉得好用，等到结束之前赶快去囤，就这样。